讲解心经六祖坛经哦，四书的伦理、大学中庸啊，金刚经、六祖坛经、心经，然后来四书的伦理、大学中庸。讲解经典的中庸，你看中庸明理班啊，讲解经典的六祖坛经啦、金刚经啦、心经啦。四书的大学中庸啦、伦理啦，六祖坛经啦哈。六祖禅宗的六祖，慧能大师。经典班了200多部影片了呢。诶，这个影片怎么会放在这搞混了？可能搞混了。经上这经典班呢？也许它影片片头是宗教的，但是后面是讲解经典的。对呀。